金三叔，众位英雄到，快快有请，有我请。啊，三哥，天地请，黄三哥，请，天地请，请。众位英雄驾到，未曾远迎，当面示罪。然我等来得鲁莽，三国害怕，非得有罪，与众位英雄同意，到处不要吵嚷。流言白下，英雄气三国情，一零三年杨武也到，武帝到了，快快有请。卫兵鹏，三哥来，三哥，来，武帝前来上座。三哥，你我皆是四级弟兄，不必拘束，依礼而坐。诸位英雄聚贤扫道，是我相武一不来迟，怎办？先罚我三杯怎么样？好，罚你三杯即劝真酒。来，喝上。是皇上所赐八宝绣龙黄马褂子吗？嗯，正是。三哥，不是小弟我夸您，绿林中的英雄，让三哥您可拔了尊了。哎呀，夸奖了。哎，还是您呢，众位英雄起，请请喝着开心。有言不知当讲不当讲，有话讲在当面。众位师父伯父用额笔，说你的吧，小子。像我家三世闯荡江湖以来，全凭宝刀一口，三只金镖，压佛龙八鳞。前者在京都小沙滩接了万岁响应一笑，回转绍兴家下，一路之上遇见和赵兄叔父言道，响应世家怒闹我家三世，二次本王金恩都。现在南海大红门又闯了万岁爷的围场，就标上孟娥湖。好一个有道的明君，见俺三世十条英雄不肯加罪，凡此者绣龙黄马褂悬挂正堂。以小侄看来，我家三世在这一十三神可算的是第一的英雄。好啊好，
安大集权，你家三叔为民，谁人不知，哪国不孝，或许你在酒席眼前大宴夸奖，真过大胆。非是小侄大宴夸奖，如今天下太平，海晏河清，举山三叔的英名所在。哎呀，集权呐，你小子这话不是这么个说法，你夸你三叔金彪到处扬名，前者又在北京南海大红门镖伤猛虎，圣上有罪不嫁，反赐绣龙黄马褂啊，这是你们爷们露脸了，可在座的众家英雄谁人不知，哪个不晓呀，何用你在酒席眼前这么夸了夸奖六强，我说你这是要干什么呀，我的孩儿啊。不好，不是这样讲，想着绣龙黄马褂乃是御赐着众位英雄，你们哪国有，谁人相比，以小子看来，在座的众位英雄俱都是无人之辈。啊，季全，你小子话可越说越长了，你说什么在座的军士无能之辈，据我相武看来，在座的军士山南海北水旱两路的英雄，这里若有我辈英雄脑一脑献出了皇家国宝，一来羞愧三太，二来对你脸上无光内功夫，就是你狗日的也吃罪之不起呀。满说是皇家国宝，就是皇家一草一木，怎么样，你们也是不能得到。季全，你可知强中自有强中手，能人背后可有能人呐，未必有能人。哈哈，好小子，你这是逼得哑巴要说出话来呀。好，在你杨五叔我可是告诉你们，你可知前者当今万岁夜饮畅春园，失去了乌梅玉环九龙玉佩，是他们哪个盗去了，是哪个，不才就是你杨五叔啊。不对呀，为了玉佩之事三太遭害，若将玉佩赐予三太，我是不忘厚恩。哎，三哥请起，我不忘厚恩。三哥请起，三哥，这杯子不错，是小弟我盗来了。哦，可是我走在中途路上，我这么一大意，怎么样？又把它给丢了。哎呀，三哥醒了。下火灾，杨武的是与非却无妨碍，喊三太要活命，转世投不胎。立言，三国为了玉杯全家遭害，哪位英雄身带玉杯先将出来，他就三国要紧。哪国因杯不献，真乃匹夫之辈，匹夫之辈。哎哎哎，众位英雄不要破口伤人呐，若问九龙玉杯，我王伯言是一概即知。若将玉杯赐予三太，我是登门口开。三哥，三哥，不错，
杯子是在我手里头，可我拿它没用啊，就转送了我的朋友，转送活人就是那金枝大鹏周应龙。哎嗨、哎、我那杯你偷去了你还知道啊？嘿呦你这众位英雄，如今与杯已落入仇人之手，俺三太难免灭门之祸。哎，大家散去了吧。落座在我说王字儿的，怎么着杨字儿的？你怎么偷到我这儿来了？我不偷你，我偷谁去？咱是狼不吃狼啊！那狼吃狼，才狼不防嘛！真有你的，老五位，三哥为了九龙玉杯，全家遭难，你得想个主意呀、啊！我战事色迷，什么主意也没有。我倒有个主意，听你的。本月十九日，乃周应龙寿诞之期。你备一份厚礼前去给他上寿，在酒席宴前跟他要九龙玉杯，他要是给了便罢，那他要不给呢？哎呦，老五位，说句没根基的话，就是偷也得给他偷来呀。哎，好，倒杯在我，暗地接应在我，就这办。三哥众家英雄请过来。哦，本月十九日乃周应龙寿诞之期、我备一份厚礼前去与他上寿、在酒席前跟他要九龙一杯、三哥带领众家英雄在此西庄外等候，佳音识别池就此告辞。正是齐全大人说是非是非多开口，总不是嗨烦恼基因抢出头。